我叫沈策，是个做纪实拍摄的自由记者，专门跑偏门题材、民俗、禁忌、鬼事传说。5年前，我拍过一部关于请魂灯的短片，上线3天破100万播放。那之后，我迷上了挖掘这种真实恐惧，但这次我差点没命。那是我去贵州松澳乡拍听官人的时候，听官人是当地老行当，他们专听死人棺材里的声，说是棺材下葬后3日若有异响，得请听官人去辨，若是阴气未散，要绝棺；若是魂不安，要请到场；若听到哭声，那是幻灭。这种行当上世纪末就没了，可我在论坛上看到有人发帖说，贵州深山还有一个老头仍在干这事，还说去年他听过一口哭棺。我找了3天才找到发帖的人，一个在矿区打工的司机。他说那老头姓秦，住在松澳最北的杨家坳村，村外那片地叫成果岭。你要真去，他提醒晚上别录音，哭棺的声音会跟人走。我第2天上山，村子很偏，信号断断续续。刚到村口，远处山坡上就看到一排旧坟，全是土葬的。风吹草动时，好几处坟顶在他。秦老头家在村尾，屋檐下吊着干草和兽骨，门口摆一口旧棺，棺上盖着红布，边缘却有血迹。他见我愣着，笑了笑，别怕，是牛血，镇煞用的。我开门见山说明来意。老头抽着旱烟，听棺这活没人信了，可有些棺不听不行。我问他上次哭棺是什么时候，他盯着我很久，压低声音，去年腊月听到女生从棺里唱歌，那是头一次。我问后来怎样，他说听到的那夜村里死了3口人，全是那女的家亲。晚上我住在他家，屋后就是坟地。夜里10点多，老头忽然起身说又响了，我赶紧跟上。月光照着坟地，一片银白，远处真有嗡嗡的低音，像有人在棺里哼歌。秦老头蹲在一口新坟前，耳贴在地面。我录音机刚打开，他抬头制止，别录，会惹出来。我问什么惹出来，他没答，只是皱眉，这声不对，像在笑。忽然风停了，整个坟地安静的只剩呼吸声。老头缓缓退开，脸色惨白。走，他说，今晚别待了。他出来了，我们一回屋，门就自己吱呀关上。老头烧纸念咒，我心惊胆战地看着录音机，没碰它，可红灯自己亮了。录音里是一阵笑，女声，细细的，像唱调子，听，听我，听。我猛地关机。老头说完了，他听你了。第2天一早，我打算下山，可车钥匙不见了。老头说别找，他留你在这。我忍不住发火，你别拿迷信吓我。他叹气，从屋角拿出一只木盒，递我，你真要查就带上它。盒子里是块乌木听筒，底部刻着听棺2字。你要听，就在白天听，听到哭声立刻走，不要回头。我半信半疑，去那座哭棺的坟，棺盖糟蹋了一半，土松着。我把听筒贴上去，起初什么都没有，后来传来轻轻的咚咚声，像指甲敲木头，然后是呼吸，不是风，真的是呼吸。紧接着一个女声低低传出，有人在上面。我吓得扔掉听筒，土面微微鼓起，像下面有人要出来。我连滚带爬跑回村，老头已在烧纸，嘴里念着听着伤魂，听着伤魂。晚上我发烧，老头说我被跟上了。我迷糊中听见屋外有女人在唱歌，调子哀婉。听我一声，开棺一场。我撑着起来去看，院子空无一人，只有那口旧棺，盖子微微翘着。我伸手掀起一角，里面是空的，可镜子里躺着我自己。我尖叫着摔碎镜子，老头冲进来，拿符拍我脑门，一拍，我昏过去。醒来已是第3天，老头面色发黑，嘴角流血。他说
他上我身了，快走！我慌乱中往外跑，村口的狗全在对着我叫。跑到山脚时，听到背后咚的一声，像棺盖合上。我回头，那山坡的坟全裂了。我下山后发高烧3天，梦里总听见那女声。我没敢再听录音，直接寄给朋友，一个做音频修复的同行。可他半夜打电话过来，声音发抖：“你这带刺干扰，我听见你旁边还有一个人在喘气。”我说那是现场风声。他说不，那呼吸跟你同步，甚至提前半拍，像在你里面。半个月后，我收到快递，寄件人是秦老头，里面只有一张纸，他要出关。我立刻打电话回去，村里人说秦老头2天前死了，脸上全是笑，手里还抓着一段录音带。警方去查，说屋里没有争斗痕迹，录音带烧了一半，只剩3个字能听清：听我。我想毁掉素材，可文件删不掉。电脑一开，播放器自己启动，播的正是那段夜里的笑声。我吓得拔电源，转身要走，耳边又传来那句低语：“有人在上面。”我猛地抬头，天花板传出咚咚的敲木声，那声音越来越清晰，像是有人要从上面破关而出。我冲出门，摔倒在楼道。再回头时，房门自动关上，门缝里有一缕黑影滑出，像呼吸一样缓慢。我搬了家。3个月后，我朋友发来讯息，说有电视台要买这素材做专题，我没同意。可当天夜里，邮箱里多了一个陌生文件夹，名字叫“听官人”。我打开，视频一开始是那片坟地，镜头晃动，然后出现一个男人跪在棺边，拿听筒贴在木板上。镜头拉近，那男人是我，可那不是我拍的角度，是有人在我背后拍。视频结尾，一个女人的声音在笑：“你听我，我就听你。”我彻底崩溃，把电脑砸了。后来我去医院做脑部检查，医生问我是不是长期录音耳鸣，我说没有。他沉默片刻，把听诊器贴到我胸口，说：“奇怪，你的心跳声像敲木头。”我再没敢接触那素材，可每次经过殡仪馆，我都能听见棺材里有人在轻轻敲，咚咚咚。我知道他还在。